家人们，咖喱脑袋一定要试试这个一口就会爱上的辣咖喱牛排，做法超级简单，香而不腻，软烂脱骨，浓郁的咖喱酱汁拌上米饭，这一大口下去真的把我香惨了。首先，我们放姜片、料酒，把牛排骨焯水去腥，撇去浮沫后捞出，用温水洗净备用。接着用香油把姜片煎到焦香，下入牛排骨，开中火把表面的水分炒干，炒到表皮微焦，加入屏幕中的香料，继续翻炒1分钟左右。倒入2勺生抽、1勺蚝油、1勺沙茶酱、1勺花生酱，把所有的调料炒匀炒香。最后倒入足量的开水，小火炖煮90分钟左右。时间到，打开锅盖，把火关闭后减除香料。这道菜咖喱的选择很重要，所以我特别推荐好事咖王咖喱7号鸡辣，它的味道特别醇厚，咖喱酱汁非常浓郁，和餐厅里的味道一模一样，而且还有3种辣度自由选择，非常的贴心，大家真的要试一试。在关火的状态下，把咖喱块掰开，放入锅中搅拌融化。开大火，把汤汁收到浓稠，浓浓的咖喱香扑面而来，最好吃的辣咖喱牛排就好了。牛排软烂入味，浓郁的咖喱酱汁拌上米饭，这一口下去的快乐，到底谁能懂呀？大家一定要试试，咱们下期见。